如果晚上在家里发现异响，你会怎么办？给我们投稿者呢叫做小改，他一个人在外面读大学。自从呢父亲过世之后嘛，他母亲呢一个人在家里，他知道他母亲很孤独嘛，所以每天晚上睡觉前都会给母亲打一个电话报一下平安。可最近啊，母亲打电话说话的语气很怪，母亲说啊，家里最近晚上一直会有响声。小改就问母亲，是不是因为你睡眠质量不好，所以听到一些响声，或者是一些床的声音啊、位置的声音啊，或者厨房老鼠有声音啊，对不对？他妈妈说也许是吧，睡眠质量不好。可是啊，连续3天母亲都说家里有响声，他觉得母亲可能一个人在家里睡眠又睡不好，又到了更年期，他就赶紧给母亲买了一褪黑素，也就是安眠药嘛，辅助母亲的睡眠，然后让妈妈早点去睡觉。可是没过多久啊，小改他母亲又打电话来了，他妈妈说啊，这次他听得很清楚，晚上家里确实有一个人的声音，而且是一个男人的。他妈妈说我很害怕，是不是因为你爸爸回来了？然后小改就说胡说，读了这么多年的书，还说这个东西干嘛？爸爸已经过世3、4年了，还想这个事情干嘛？然后小改把他母亲骂了一顿，叫他不要多想，早点睡觉，要么以后改早1个小时睡觉，对吧？你以前11点钟睡觉，现在10点钟就去睡觉。小改的妈妈只能这样做了。可没过几天啊，更怪的事情来了。小改他妈妈给他打电话的时候说啊，这次我听得更清楚了，这个声音确实是发生在家里的，是一个男人的咆哮声，而且这个男人还在叫你的名字，我很确定，很大的可能性是你爸呀。小凯他不相信啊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啊？然后问他母亲是不是得了精神方面或者心理方面的疾病啊？为什么要说这些话来吓我呢？我一个人也在外面读书，你这样说我真的很不放心啊。没办法，小凯想，可能母亲一个人在家里真的是太孤独了，我一放假我得赶紧回去陪一下母亲。然后呢，终于等到一个节假日啊，他就赶紧打车回家。一回到家里啊，发现家里一切都正常啊，但是母亲跟他保证家里晚上确实有声音。但小凯不信啊，怎么会有这种事，对不对？在回家的第1天晚上睡到半夜，突然隔壁的母亲给他打电话了。他接电话，发现母亲用很小的声音跟他说：“你赶紧起来，你听，确实有声音。”于是呢，他放下手机，把耳朵贴在门口一听，家里的客厅确实传来了一个男人的咆哮声，似乎像在叫他名字一样。他可受不了啊，赶紧把门打开，发现家里的客厅漆黑的一片，没有一个人，却听到了有一个男人在叫他的声音。他也赶紧把陌生母亲也叫起来，咱们走，不要待了，不要待了，赶紧把母亲拿到酒店里去，给母亲开了个房间。自己呢回到家里细细的调查，他查了一个通宵，终于把这个东西给找到了。找到之后呢，他就舒了一口气啊，原来是这样，赶紧把母亲叫回来。这是什么原因吗？什么原因？是因为啊，他家里啊现在换了一个电视，原来他家里的条件不好，用的还是很老版的 VCD， 人家在那里看电视啊、看碟片啊，都是放那些光盘在那里看。后来呢，家里的 VCD 坏掉了，就一直没有用了，所以就把它撂在电视机柜下面。后来呢，家里条件稍微好了一点，放了一个网络电视，对吧 ？VCD 就一直没有用了。最近呢，妈妈在搞卫生，把这个线拆了，不知道怎么装，把家里的音响播放键呢插在那个 VCD 上面。那个 VCD 呢，在半夜的时刻呢就开启了。由于那个 VCD 坏了嘛，声音非常的小，白天有噪音听不见，到了晚上你仔细听，那个 VCD 带着音响放了一点点小小的声音。其实那个 VCD 一直在运行状态。这个时候，小改的妈妈问他，那为什么我们听到这个声音是在叫你的名字呢？小改说那也怪啊，他赶紧啊打开这个 VCD， 接上电视一看，原来那个 VCD 啊是他小的时候在里面放的奥特曼。小改终于明白了，里面叫他那个声音呢，也就是奥特曼里面的台词，什么盖呀。好吧，本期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们身边有什么奇怪的故事，记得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让我帮你们讲出来。看完视频帮我点个赞好不好？好人一生平安，非常感谢。